为了缓解天使和恶魔的关系，委员会决定挑选2位年轻人成为夫妻。我叫嘉诚，是个恶魔。小时候偶然看到《人界》的杂志，被里面的精致手办吸引了，于是我便以学习人界文化为由，申请来到了人界。这天，我刚拿到预定许久的手办，刚出门却看见树上垂下来的红色头发，凑近一看，竟然又掉下来一只手。随即，一个身穿黑丝的红发少女竟然直直的朝我掉了下来，伸手去接的我。此刻还不知道，这个少女将是我一生的噩梦。虽然成功接住了她，可我也摔在了地上。不过这小脸蛋要是受伤就太可惜了。我将她扶到树下，一边叫醒她，一边询问要怎么赔我的衣服。谁知这货肚子突然发出一阵惊天动地的咕咕声。不久后，吃饱喝足的少女满血复活。我上下打量着这个红发女孩，虽然一开始有一点点期待，但看起来确实挺可爱的。这里有点可惜啊，不过我的直觉告诉我，还是不要和她扯上关系的好。突然，这妹子凑上来说道：“我叫于珊珊，因为太累，所以才在树上休息，还不小心睡着了。”说完，她就摆摆手说还有事先离开了。我还在庆幸没和她扯上关系，却听服务员说道：“先生一共消费648，请问现金还是扫码呢？”擦，衣服还没赔我，又被坑一顿饭。不久后，我将事情全部告诉了老师，可他却认为这并不是我第一天上课就迟到的理由。可是为了付饭钱，我连最心爱的手办都拿去抵押了呀！这老师一点都不同情我的遭遇，坚持要给我记过，我当场就跪下了，因为这个评分会直接反映在人界生活的考核上，不合格的话，我就会被遣返回魔界。哪知他竟然搓了搓手指道，也不是不可以。完事后，老师便独自走开了。此时的我并不知道，他接下来听的电话会让我堕入那无底的深渊。放学路上，从早上就没吃东西的人，肚子饿得呱呱叫。突然，我看见前方一个熟悉的身影，分明是那个红发少女。我一个小跑冲上前，一把抓住她的手，没想到这家伙反手竟然直接一个过肩摔，把我砸在了地上。就在他准备接着用小粉拳揍我时，旁边突然跑过来2个人，嘴里喊着终于找到了。这女孩竟然直接撒丫子跑了，这家伙竟然完全不认账，可恶，这也太小看我这恶魔了吧。可这人却突然拍了拍我肩膀，询问我是不是恶魔，吓得我连忙拔腿就跑。为什么这些家伙会知道我的身份？一阵追逐之下，我竟然跑进了一条死胡同，眼看就要被这些黑衣人抓到，可他们也太小瞧我了，一个左蹬右跳，我直接窜上一个阳台。正当我得意的对他们竖起国际手势时，刚才跑开的红发少女竟然也窜了上来。这你2大爷的欧派3大爷的腿，到底什么鬼啊？只听砰的一声，一个躲闪不及，我俩的头狠狠撞在了一起。我只感觉一阵头晕目眩，自由落体，随即便晕了过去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才悠悠醒来，可刚一睁开眼，就看见一个拳头直奔我而来，吓得我一个闪身，急忙跳到另一个沙发上。这家伙到底要干啥？为什么这么恨我？见我的老师也在场，我急忙向他告状，就是这货坑了我一顿饭。谁知老师反而一脸笑意，揽着红发少女对我说道：“她叫于珊珊，今年18岁。”和我一样是个天使，同时她还是你的未婚妻。一听这话，顿时我就炸了。为什么我要和一个天使结婚？而于珊珊却更气愤地喊道：“没错，我为什么要和这混蛋结婚？而且还长得这么矬！”听到这话，我也怒了。这平乳天使口气不小啊！就在我们撕扯在一起时，老师却掏出手机告诉我们：“你们可是象征着天使和恶魔的，应该感到光荣啊！而且这件事已经用短信通知过了。虽然最后只有你们2个笨蛋参与。”我看着欠费的手机，心头一阵恼怒，而他却是因为被手机当成垃圾短信自动屏蔽了，所以没有回复拒绝的我，就成了唯一的一对参与者。这个正被嫁着去结婚的倒霉蛋就是我。我叫嘉诚，我不想结婚，不是因为新娘子长得不堪入目，相反，她长得非常可爱，白色婚服更是让她显得好看极了，我不禁都有些看呆了。忽然，我的老师凑到我耳边说道：“很可爱，对吧？能和这么可爱的女孩子在一起，怎么想都不亏吧？”我下意识的点点头，可随即又猛地反应过来，不对啊，你为什么也在这里？再看老师一身神父的装扮，他竟然还是我们婚礼的主持人。很快，教堂内就响起了婚礼的誓词：无论健康疾病、快乐忧伤，你是否能不离不弃？可能谁也没见过结婚的新人是我们这样的表情。只听一道庄严的声音响起：“新郎，你愿意娶这位小姐为妻吗？”接着，一个黑衣人站在我旁边，学我声音说道：“我愿意。”简直离了个大谱。而后又是同样的操作，小姐姐也惊呆了，结个婚这么草率的吗？接下来有请新郎新娘交换戒指，然后我们就被人抓着，被强行戴上一个不知道哪里来的戒指。接下来才是真的丧心病狂。只听老师说道：“新郎，你可以以丈夫的名义亲吻你的新娘了。”我只感觉古代上刑场都没我现在这么难受，我用尽平生所有力气抵抗。突然，老师一手抓住我，一手抓住于珊珊，随即轻轻一用力，我们就这么嘴唇对嘴唇的撞在了一起。苍天啊，我这辉煌的岁月到此就结束了吗？我就这样和一个天使结婚了。夜晚，我的公寓内还是无法接受的我们被抬回了家，老师只留下一句好好相处就离开了。老师刚走，于珊珊就满脸悲愤的想摘下戒指，谁知电话却传来老师的声音：“这戒指竟然还是魔法道具，强行取下来就会爆炸，而且这戒指还会不定期的发出不同程度的亲热指令。”原谅我这未经人事的小朋友，并不清楚亲热指令是什么东西。老师的声音再次响起，比如情侣之间都会做的某某，以及某某和某某之类的增进感情的小互动了。还有，如果不乖乖完成，可是会受到惩罚的哦。我这时才明白，这就是一场以戒指为契约，进行为期1年的观察，用来判定天使和恶魔是否能友好相处的测试。而且这些期间还有丰厚的经济补贴，甚至还能和美少女贴贴。这么想的话，好像不亏啊。
刚过门的天使老婆想对我动粗，可下一秒却身子一软，直接跪坐在地上。原来我们的结婚戒指被设定为，如果哪一方发出强烈的攻击意识，就会自动陷入发情状态。至于为何要用这戒指约束我们，这是因为我们并不是自愿结婚的。7天前，天使恶魔委员会为了观察天使和恶魔之间能否友好相处，用短信筛选年轻人来参加。倒霉的是，我和于珊珊都没有看到短信并回复拒绝，于是我们就被强行送到教堂结了婚。这婚后生活我是完全不敢想象。刚到家没多久，这家伙就想揍我，却触发了戒指的功能，一下瘫软在地，甚至还在我面前发出那种不堪入耳的声音。我看着他夹紧双腿，一副难以忍受的样子，鼻血都忍不住流了下来，这恐怕哪一个血气方刚的小伙子都顶不住。片刻后，我才终于做了某个决定，我直接上前一把抱起于珊珊，她也出人意料的第一次没有反抗我抱着她径直走向浴室，一脚踢开了门，随即一把将她丢在地上。她又再次发出那种折磨人的声音，见我面无表情盯着她，她还以为我已经被吞没了理智，吓得她紧闭双眼，不停地念着等一下等一下。下一秒，我直接提起水桶把她浇成了落汤鸡。她睁着大眼睛不可置信地看着我，严正声明一下，我不是不行，我只是觉得这个时候的她需要冷静一下。不久后，于珊珊一脸鄙夷地看着我，感觉这家伙也不是很坏嘛，不过居然这样子都能无动于衷，果然我还是没什么魅力吗？我有些无语地看着这个把自己内心独白都说出来的傻天使。不过老实说，当时差一点，就差那么一点点，我就把持不住了。第二天一早，这傻天使居然现出翅膀准备飞去学校，吓得我连忙抱住准备起飞的他。这里可是人间啊，被人类发现的话可是会被遣返的。昨晚我思前想后，还是决定和他做个交易。可是这傻天使穿上我的衬衣，确实是有不一样的味道，害我一下子忘了要说啥。言归正传，因为我们彼此都没有要和对方结婚的打算，而这个联姻的条款期限是1年，如果不能成功友好相处，就会自动解除。所以我希望可以反过来利用这一点，1年内互不干涉的相处，这期间还能拿到丰厚的经济补贴，1年后我们就可以恢复自由之身了。听到他答应下来，我开心不已，因为这人间的钱是真的很难挣到。可下一秒，他又直接冲上来，一把扯住我的衣领道：“在这期间，你要是敢对我动歪脑筋，我就跟你同归于尽。”为了保证我和天使老婆的和谐关系，我们的婚戒会不定期的发布贴指令。只听一道冰冷的声音响起，接下来请2位用圈圈的体位来一发叉叉叉的高速旋转弓3点的圈圈叉叉运动完毕，请2位加油哦！纵使我身为一位恶魔，也没想到这世界还能如此的激情澎湃。呆滞了片刻后，我和于珊珊同时暴怒出声道：“做得到才有鬼啊！”不久后，通过老师说明，我们才知道戒指上有4个等级，分别为 S、A、B、C 级。刚才的任务是 S 级的，随着我缓缓将等级调成最低的 C 级，任务变更为请2位手牵手保持5分钟。老师还提醒道，任务失败的话，戒指会开启自爆程序哦。于珊珊一脸平淡的伸出手说道：“那就赶紧开始吧，牵个手而已，别婆婆妈妈的。难道说你和女生牵手会紧张吗？没想到你原来这么纯情呀！”听到他这么嘲讽的话，我顿时就怒了。牵个手而已，谁怕谁？随着双手触碰在一起，我们都露出一副不服输的样子。我有些得意的想着，说到底我可是男生，怎样都不会吃亏啊。而且他应该很讨厌恶魔吧，却因为戒指不得不和我做这种事。就算你表面很淡定，可内心一定难受的要死吧。我就是喜欢这种你明明很讨厌却无法反抗我的表情。想到这，我扭头看向他，没想到他竟然一副少女羞涩的模样，小脸还红彤彤的，这一下让我有些呆住了。我急忙转过头，不再去看他那不好意思的样子。他这反应跟普通人也没区别吗？而且这好像是我第一次和女孩子牵手，原来女生的小手是这么柔软。等等，我一拳狠狠砸在自己脸上，我他妈心动个锤子啊！这反应不对，我要冷静。区一个天使，休想乱我道心。不过仔细看，这家伙确实长得蛮可爱的，睫毛长长的，眼睛大大的，还有那好闻的体香味。就在我遐想连篇的时候，戒指再次传出一道指令：追加任务，请2位在最后1分钟从牵手改为十指相扣哦。不能说过分，只能说这天使恶魔委员会太会玩了。只不过于珊珊这个时候还不忘嘲讽我当然不可能会怂。片刻后，2只手才开始慢慢从互相试探，再到慢慢纠缠在一起，也不知要多大的决心，我才和他十指相扣在一起。我们2人都仿佛被10万伏的电压击中，浑身僵硬，谁也不敢看向对方。我还是第一次觉得1分钟会像1个世纪一样漫长，我们像跑了30公里马拉松一样，气喘吁吁地躺在沙发上。这补贴也太难挣了。我本以为结婚是很幸福的事情，相爱的人终成眷属，在一起开心快乐，做一些喜欢做的事情。一直以来我都是这么觉得的，然而现实却给了我狠狠的当头一棒。随处可见的脏衣服，随手丢弃的包装袋，我一把推开我那天使老婆的房门。这都中午了，她竟然还在睡。听见我叫她起床，她竟然一边揉着眼睛，一边问我是不是可以吃早餐了。我看着她房间堆成山的衣服，根本想象不到要经历什么才能乱成这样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块有弹性的塑料是什么东西啊？突然，她猛地窜过来，一把夺走我手里东西。我看她满脸羞红又有些恼怒的样子，下一秒直接被她赶出了房间。过了许久，她才起床开始收拾那堆脏衣服。我坐在沙发听着她小声念叨，虽然无语，但天使恶魔委员会给的补贴真不错，比之前没日没夜的工作好多了。突然，我听见洗手间传来的咔咔声，一开门发现这家伙洗衣机关不上，竟然站上去踩，这到底是有多少衣服啊？
你就不能分2次洗吗？竟然还有脸反驳！没看那洗衣机都冒烟了吗？可怜我这洗衣机分期都没付完呢。突然，这笨天使的肚子咕咕叫了起来，见他站在那里无动于衷，我更是气不打一处来，大吼着让他自己去做。不久后，我正修着洗衣机，老师突然打电话询问最近怎样，而我那天使老婆正站在厨房思考着做饭第一步该做啥。突然老师说有件事忘了告诉我，那就是不管发生什么，千万别让于珊珊进厨房。我看着眼前这一幕，甚至想不起当时有没有回应老师，只记得当时一个东西擦着我的头皮飞了过去，然后就是于珊珊拿着刀柄，疑惑刀子哪去了。那一天，身为恶魔的我终于回想起被天使支配的恐惧，以及前所未有的不安和危机感。那一刻我才意识到，如果放任这个女人不管，会是一件多么危险的事情。想到这，我扑通一声直接原地跪下，语气诚恳地说道：“请让我来为您服务吧，不管是打扫卫生还是洗衣做饭，都请全部交给我来做吧。”此刻我已经不再理会他疑惑的表情，也不在乎我身为男人的尊严，请停止你的拆家行为吧，再这么下去我会破产的，拜托了，天使大小姐。她沉默了片刻，脸色有些尴尬地说道：“那好吧，我知道了。”晚上，我看着余额痛哭流涕，当真是一夜回到了解放前啊。我叫嘉诚，是个恶魔。因为一些不可抗力的因素，这个叫于珊珊的天使成了我的老婆。因为结婚戒指会自爆的设定，我们迫不得已只能接受这一切，开始同居。不过，也是因为这个戒指的缘故，我可以肆无忌惮地激怒她，比如一把抢过她最喜欢吃的布丁果冻，然后在她不明所以的眼神下，嗷呜一口，直接整个吞下。按照以往，她肯定会扬起砂锅大的拳头朝我袭来。然后，我们的婚戒有一个神奇的功能，那就是如果某一方有强烈的攻击意识，就会被强迫进入圣人状态。你瞧他硬生生停下的拳头和那委屈巴巴的小脸，真的是太快乐了。总之，不管我多过分，都不用担心被打。无处发泄的于珊珊在郊外一拳打倒了一棵树之后，老师安慰她：“冷静点，问题不大哦。”他有一个方法可以让于珊珊不用再受气。第二天再次凑上前的我还不知道，噩梦又开始了。我一把夺过他手里的爆米花，可他却显得十分平静。见他完全不反抗的样子，我一边玩着他的头发，一边嘲讽他：“这么快就放弃抵抗了呀？再挣扎一下吗？”平板天使就在我得意忘形的时候，一个拳头已经狠狠朝我砸来，速度快到我得意的表情还没褪去，脸蛋就已经开始变形了。只听砰的一声，好像一发炮弹一样炸裂开来。我捂着高高肿起的脸蛋，百思不得其解，为什么戒指这次没有发动？他依旧一脸平淡地说道：“这世上有一种用拳头表达爱的方式，既不是伤害行为，也不具备攻击意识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把揍你当成一种奖励，戒指的契约就不会干涉了。”这一天成了我同居生活噩梦的开始，仿佛从这一刻起，他才是货真价实的恶魔，对我进行了彻彻底底爱的教育。不久后，我坚强地跪在搓衣板上，对于珊珊进行真诚的道歉，而他手里拿着我那只最大的高达模型。下一秒，他松开了手，也松开了我所有的理智，眼睁睁看着最心爱的东西粉身碎骨。我彻底怒了，不顾任何后果的后果就是戒指发动了，他直接走出去并将门给反锁了。我只记得那晚的月亮特别亮，像月亮那么亮。这个邋里邋遢的天使女孩是天使恶魔委员会发给我的老婆，我叫嘉诚，是个恶魔。为了拿到委员会的经济补贴，我只能和于珊珊一起不断完成各种指令。一大早，戒指就发来任务，让我们去游乐园约会。于珊珊还是第一次来游乐园，兴奋的不停发出一阵阵惊叹，还开心的跟我说，这游乐园跟照片里的一模一样。望着她可爱的脸蛋上那发自内心的笑容，我怎么也无法将她和昨晚的样子联系在一起，这根本就是两个人了。下一秒，她就兴冲冲的准备开始玩，可走的却是出口的方向。我掏出一个东西戴在她手上，可能防丢绳，也没想到有一天能为18岁的孩子服务。这傻天使竟然也知道丢人，嚷嚷着就要取下来。可我已经没有耐心容忍他的小脾气了，阴沉着脸让他老老实实的戴好。因为我们早上过来的时候，本来20分钟的路程，愣是花了2个多小时才到。这家伙完全是撒手没的类型，稍微不注意他就能给你跑到荒无人烟的郊外去。见我一副完全没有商量余地的架势，他也只能默默的答应了。接着我便打算跟他约法3章，不能玩过山车和跳楼机这种刺激的项目。话还没说完，他就拉着我直奔过山车而去。正想将他拉回来的我，却听到老师通过戒指说道：“让他玩，这是任务哦。”坐上过山车的我们，一个兴致勃勃迫不及待，一个两眼无神大脑放空，随之而来的就是我悲愤交加的大喊和他兴奋不已的笑声。完事后，我躺在长椅上生不如死，而他却沉浸在翱翔的感觉无法自拔。还没等我缓过神来，他又朝着下一个走去，一次又一次，他玩得心花怒放，神采飞扬。我在一旁吓得不成人形，苦不堪言。不久后，我身体瘫软无力地坐在地上，他还在思考接下来玩哪一个。再也无法承受的我，忍不住哭喊着求放过。可下一秒，他竟然一把搂住我的手臂，拉着我让我快点快点。好像我还是第一次见他笑得这么开心，这么纯粹。我仿佛内心深处有一块地方被深深地触动了。不过事实告诉我，心软是一种坏习惯。我一脸安详地坐在椅子上一动不动。突然，他拿着一瓶饮料凑过来递给我，说道：“这个给你，辛苦了。”接着他就自顾自地笑了起来。这种体验我还是第一次呢，好开心，真的好好玩呀。而我一边喝着饮料，一边奇怪自己为什么没有一丁点想生气的感觉。突然，他扭过头问我：“约会
到底是什么意思呀？听到这话，我再也忍不住了，大声询问他到底想怎样，为什么整个人都变了，还做出那么可爱的表情，还傻乎乎的问约会是什么意思。他似乎有些被我吓到，脸色也有些呆滞。我还在自顾自的说着，约会就是指你刚才做的各种事情啊。于珊珊这时才反应过来，只感觉刚才玩的有多开心，现在就有多尴尬。我有些后怕，这家伙这么增加我对他的好感，到底是想干嘛？恼羞成怒这个成语用来形容现在的他太适合不过了。一脚把我踹倒之后，自己一边气冲冲的走开，一边喃喃着自己今天肯定是哪根筋搭错了。为了测试天使和恶魔能否友好相处，刚满18岁的我就被安排了一个天使老婆。为了拿到同居补贴，我们不得不开始了一系列的任务，比如今天的游乐园约会。刚经历完过山车、云霄飞车的我们，偶遇了给我们指派任务的老师，这家伙竟然要我们去玩密室逃脱。要知道，我可是恶魔，是世界上最恐怖的存在，怎么可能会害怕这种骗人的东西？说着我就要拉于珊珊离开，可老师明显看出我怂了，于是便提出和我打赌，如果我能全程不尖叫，就帮我报销之前修理费的账单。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我肯定超勇的好不好？我直接凑上去冷笑着答应下来。随即老师拿给我一个剧本，却交给于珊珊一个道具手机，之后便将我们分别带到不同的入口。一进内密室，我就感觉房间十分眼熟，突然周围传来一阵滋滋滋的声音，原来是手机短信，可这短信内容却让我想起一些可怕的东西。我丝毫没注意到于珊珊已经来到我身后，当我察觉到再扭过头时，她已经拿着小刀朝我扑了过来。这似曾相识的画面和她那冷酷无情的眼神，我只记得我差点喊破了喉咙，随之而来的就是于珊珊的大笑，而她手里的刀子竟然是纸做的。不久后，老师拿着我被于珊珊抓拍的照片，我只感觉城市套路深，我想回农村。突然老师询问我约会感觉怎么样，这让我怎么回答？难说要说明明一开始那么坚定的拒绝，现在却被他慢慢的俘获吗？老师接着说道，确实很可爱对吧？而且这才是他最真实的样子的。他以前很少有机会可以自由支配时间，很多东西都是通过网络了解的，来到人界后每件事都是第一次接触。我也是很久没见他笑得这么开心了。听到老师这么说，我才知道怪不得他今天会玩得那么兴奋。不过有一说一，这家伙其他地方都发育得相当不错，要是欧派能长成大欧派就好了。糟糕，我怎么把内心独白说出来了，而且还被他给听见了。挨了几下爱的重锤之后，于珊珊便扯着我的衣领告别了老师。我叫于珊珊，是个天使，因为缓和天使恶魔之间的关系，我现在正和一个叫嘉诚的恶魔同居。可最近我才发现，他看电视竟然会感动到哭。刷到视频的你，快艾特你身边的爱哭鬼嘲笑他。反正这家伙跟我所知道的恶魔完全不一样，看催泪电影就哭得稀里哗啦，看恋爱题材还会扭得像条蛆一样，打游戏的时候更夸张，表情和动作简直旁若无人。而他最大的爱好却是收集各种美少女的手办，而且还老是一脸严肃地从下往上欣赏。最让我受不了的是他的超级洁癖，像个欧巴桑一样，一点点乱就大呼小叫的，有时我都会忍不住想，恶魔都是这样的吗？不过我总感觉这个恶魔不是坏家伙。同居的这一段时间里，家里有个我无法进入的地方，不知道为什么一靠近厨房他就会非常的生气。不过他在厨房里却好似天神下凡，常常一顿花里胡哨赏心悦目的操作，做出一大堆色香味俱全的美食。虽然一开始我是拒绝的态度，恶魔可是最邪恶的存在，谁要吃恶魔做的东西，我就是饿死，死外边也绝不吃恶魔做的一口饭。然而天使也无法违反真香定律，这家伙做的饭菜真的太香了，根本拒绝不了。我曾经问过他到底怎么做到的，原来他也是因为生活所迫，他刚来的时候也是完全不下厨的，可是后来发现生活费根本不够。他说他只是稍微买了一点游戏模型、漫画、CD 和老婆们的手办还有周边，开支就不够了，想要维持兴趣就只能在减少生活预算中2选1。可他不想这样，他想全都要。了解了人界后，他才知道外面一份鸡排的钱，在超市买食材自己做能做3、4份，所以他才慢慢学会了烹饪。而我只会漫不经心地听着，在他停顿的时候插话道，再来一碗。同居了这么久，虽然和一开始想象的不太一样，但是现在的生活也并不是那么的讨厌。只有一点让我特别崩溃，那就是我的体重一往无前，蹭蹭猛长不留余地。快艾特跟我一样称体重时信誓旦旦说不吃了，下次又说吃完这顿再减肥的。我废了，刚满18岁的我就被迫娶了一个老婆，开始了同居生活。唯一能拯救我的爱好就是收集各种美少女手办。刷到视频的你还不快艾特你朋友来看小师娘？可本想早点回家拆箱欣赏的我，却突然撞见一个小孩慌乱地跑出巷子，下一秒我手上的戒指竟然拉着我疯狂地冲进巷子。原来我的伴侣于珊珊回家路上看见有人欺负小孩，为了救出小孩，自己却被一群不良围攻。代表契约的戒指应该是感受到他的剧烈动作，判定他有危险，才不顾一切将我带到他的身边。此刻那群不良的大哥正一边走向他，一边把玩着手里的剃须刀。只听这一脸不爽的家伙说道，就是你小子影响我做生意是吧？胆子挺肥啊。于珊珊此刻却有个呆滞，下一秒竟然满眼星星的夸道，你手上玩的是什么呀？好帅啊。这话一出，周围所有人都愣住了。只见于珊珊猛地凑近说道，果然好帅呀，这把刀到底是怎么让他转起来的呀？好厉害，可以再表演一次吗？真的太强了，你是天才吗？可以借给我看看吗？不良大哥被于珊珊一顿夸，不禁也有些不好意思。
随即竟直接将剃须刀递给面前的可爱少女。如此纯粹天真的笑容，让周围众人不禁直呼这是天使下凡吗？不良大哥害羞地摸了摸下巴，说道：“你要是喜欢就送给你好了。”可下一秒，他又狠狠一巴掌打在自己脸上。眼前这家伙明明是敌人啊，自己这是在搞什么鬼啊？于珊珊此时也才反应过来，这帮人不是好人，随即便指着众人道：“我劝你们好自为之，不要自毁前程。”不良老大一听正要发脾气，却被突然飞来的人一头撞在后脑勺。来人正是被戒指带飞的我。果然，又是因为这个笨天使惹事才害我这样子。本想息事宁人的我，一扭头却看见我的老婆在他们手里，一瞬间我就失去了理智，直接一记飞龙在天，狠狠踹倒一人。虽然成功拿回了我的老婆，可也激怒了他们，叫他们逼迫上前。我只能一边掏出我的拿手救，一边让于珊珊闭上眼睛。随着我狠狠将手里的胡椒粉一撒，周围的不良全都痛苦地捂着眼睛。可当我扭过头准备让于珊珊趁现在快跑时，这笨蛋竟然也被胡椒粉迷了眼。无奈我只能一把抓住他的小手，拉着他溜之大吉。不久后，我用毛巾给他擦拭眼睛，完事后我才询问道：“你应该是又多管闲事，帮了那个小孩子吧？”可结果那孩子头也不回地跑了，而你到头来啥好处没捞到，自己还吃了苦头。可他根本没在意我说的话，而是喃喃着，只要他顺利逃走就好了。你一定想不到，这个仿佛斯罗附体、罚球线起跳单手灌篮的少女，昨晚还不知道篮球是什么东西。少女名为于珊珊，是学校发给我的天使老婆，而我则是来人间学习二次元文化的恶魔。昨晚她突然询问我篮球是什么东西，我随手丢给她一堆书和教学视频，让她自己去看，还露出一抹不明所以的笑容，让她加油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守在篮球场打着哈欠，班长走过来跟我打招呼。没想到你也会来参加篮球部的活动，我歪着嘴露出一抹邪笑，因为预感到今天会有有趣的事情。班长竖起大拇指，会心一笑，大家彼此心照不宣。很快，今天的主角于珊珊登场了。热身一会后，比赛便开始了。女子篮球部社长一脸得意的自我介绍，话还没说完，手里的篮球就被一道飞速窜出的身影抢走。只见于珊珊站在自家篮筐下，直接将球稳稳投进对面的篮筐，在场众人全都愣住了。这恐怕梅西来了也甘拜下风吧？我内心的惊讶程度不亚于韩国承认中国功夫是中国的。班长在一旁笑道：“我看你是完全不了解他哦，这孩子其实有着超乎常人想象的学习能力，甚至只是通过书籍了解的知识，都能轻松快速的领悟。可在我眼里，这家伙明明就只是一个会炸厨房的路痴而已啊！”时间很快来到下半场，事实证明，篮球是一项多人运动，团队合作的力量还是更胜一筹。最后30秒的时候，于珊珊被夹在中间，寸步难行。不过最后还是被于珊珊找到了机会。只听他大喊道：“班长，看这边，我要开大了！”姿势无疑是完美复刻，只是不知道威力是否如此。接招吧，我的必杀技 PART2！ 我知道，期待已久的时刻终于来了。只见于珊珊学着漫画手掌微曲，猛地砸向篮球。下一秒，只听一阵微不可闻的咔咔声，篮球应声落地，哒哒哒的在地上弹了2下。随即，于珊珊便疼得大叫起来。我在一旁忍不住笑出了声音。班长连忙上前查看，还好没伤到骨头。不过为什么会有人笨到直接用手去击球的？于珊珊委屈巴巴地拿出一本漫画书，班长一看就知道是我故意教他的。于珊珊这才反应过来，这些漫画里的必杀技全都是假的。可他明明记得昨晚我特别嘱咐他，决胜的关键就在必杀技，一定要大声又有气势地喊出来。他扭头看向憋笑憋得浑身颤抖的我，这个混蛋啊！突然2个女生走过来打断了他。于珊珊连忙低着头道歉，都是因为我才输掉了比赛。2个女生却很开心，若不是因为于珊珊，肯定输得更惨。不过最后喊出什么必杀技的，真的太可爱了。是我们的话，我早就羞耻的想找个洞钻进去了。老婆被别人当着他的面抱在怀里，可他竟然无动于衷地玩着手机游戏，这还是个男人吗？原来他们2人一个是天使，一个是恶魔。为了缓和天使恶魔之间的关系，天使恶魔委员会让他们成为了夫妻，观察他们是否能友好相处。见2人站在一起谈笑风生，他表示这种事情无所谓了，他们本来就只是契约上的关系而已，而且还互相承诺过不会干涉对方的生活。班长一副无语的样子，本来还期待着修罗场之类的剧情展开，看来没戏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种中央空调真的很让人羡慕，长得又帅，性格又好。他有些意味深长的笑着，这人在某些方面确实和身为恶魔的他非常合得来。班长扭头有些嫌弃地看着他，没想到你还有这种癖好，真是恶心心。打完篮球的女生准备去换衣服，却突然提起最近校园更衣室被偷拍的事情。那学长也凑过来，让他们注意安全，发现可疑人员就及时通知他。随即，这学长竟然一把握住于珊珊的手腕，说着就准备带她去医务室。而她的老公嘉诚一副视若无睹的样子，打着哈欠想着去拿补个觉。突然，他手上的戒指响了起来，来任务了，接下来请在10分钟内将伴侣送到医务室，还有必须用公主抱的姿势哦。班长听到后，在一旁看热闹不嫌事大的怪叫，在这么多人的公共场合公主抱，恐怕明天就得上抖音热搜吧。听着戒指不停的催促，他只感觉天都要塌了。等等，他忽然想起，他还有一个法宝。只见一道身影猛地窜到2人身旁，直接将于珊珊拦腰抱住，速度之快简直让人防不胜防。看到这人戴着黑色头套的样子，
于珊珊吓得哇哇大叫，这又是什么奇怪东西乱入啊？学长愣在原地，什么鬼？修卡！很快反应过来的于珊珊开始推着他的脸不停挣扎，这人不用说，正是她的恶魔老公嘉诚。两人一路加足马力横冲直撞，随着啪的一声，医务室的门被关上，他靠在门上，一边观察门外，一边喘着粗气。可现在两人已经到了医务室，戒指却迟迟没反应，看来要完成任务还必须帮他包扎处理才行。只见他走过去，一把握住他受伤的脚丫，于珊珊疼得攥紧了被子，浑身颤抖。接下来便是一副安静祥和的喂狗。于珊珊有些心不在焉，你怎么会发现我扭伤了？他歪嘴一笑，哪有笨蛋会穿体操鞋打篮球的，不扭伤才怪呢，而且我可是一直注视着你哦。于珊珊顿时满脸羞红，注视着我是什么鬼？当然是为了不漏掉你出丑的模样了。听到这话，于珊珊瞬间仿佛吃了死苍蝇一样，很快随着包扎完成，戒指也提示到任务完成。临走时，恶魔嘉诚还提醒道，给你个忠告，你还是不要和那个黄毛学长扯上关系的好哦。没等于珊珊询问什么意思，他就做了个鬼脸，直接溜之大吉。我叫嘉诚，如你所见，我是个恶魔。这个一把抓住我尾巴的少女叫于珊珊，是天使恶魔委员会分配给我的老婆。见我扭头不耐烦地看着她，吓得她连忙撒开了手。抱歉啊，一不留神就……他还以为抓住我的尾巴，我会像动漫里的角色一样做出奇怪的反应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我自己都没发现尾巴跑出来了，好奇怪，总感觉今天身体有些不受控制。我刚把尾巴收起来，突然一个喷嚏，尾巴又再次窜了出来。于珊珊直接凑了过来，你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哪里不舒服啊？突然她抱住我的头，用自己的额头贴在我脑门上，吓得我身体僵硬，连忙躲开。原来班长之前也是这样，测试他有没有发烧感冒的。不过这怎么可能？我可是恶魔，怎么可能会生这种病？可惜事实胜于雄辩，我他妈竟然真的发烧了。不过问题不大，随便吃点药睡一觉就好了，只要不出意外的话。突然这时，于珊珊的戒指发来任务，请细心照顾您的伴侣，直到他康复为止。听到这我顿时就炸了，不出意外，意外来了。可于珊珊却一脸自信，放心交给我吧，绝对会把你照顾得妥妥的。于是我开始了痛苦的养病时光。别人多喝热水，这家伙直接给我倒了120度的开水；别人敷冰带降温，这家伙简直就是想把我冰封。洗个衣服能把洁癖的我活活气死。他不仅往洗衣机里倒洗洁精，还把袜子内衣全都丢了进去。打扫10分钟卫生，起码牺牲了我5个手腕。至于罐头直接放微波炉之类的种种操作，更是让我心力交瘁。我只感觉被他这么照顾，我这病恐怕是好不了。眼皮子也越来越重，整个人都快要失去意识。不行，我必须抱着我的老婆睡。于珊珊得到指令，打开了我的衣柜，里面整整齐齐的一排全是我的抱枕，有的是我看电影用的，有的是打游戏用的，还有的是睡午觉用的。等到他找到的时候，我已经快坚持不住了。迷迷糊糊的拽住一个东西后，我直接下意识的将他拉到身边抱紧。于珊珊满脸羞红，正想挣扎，却被我下意识的抱得更紧了，甚至还用尾巴缠住了他的大腿。睡梦中的我总感觉撞到了墙一样，好硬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我忽然感觉全身暖洋洋的，好舒服。等我睁开眼时，一个圣洁版的于珊珊赫然出现在我眼前。只见她正用翅膀围着我，散发出那种暖暖的能量。见我醒来，她一脸期待的询问我感觉怎么样。可当她听见我疑惑她在干什么时，她有些闪躲的看向别处。这个是天使的祝福仪式，据说受到祝福的人可以脱离疾病和灾难。不过我也是第一次用，不知道对恶魔有没有效果。我试探的抬起手，确实感觉整个人轻松了好多。于珊珊顿时满脸开心的样子。不过既然有这一招，为什么一开始不用？只见她不安地掰着手指，扭扭捏捏地说道：“这个是要满足条件才可以释放的。”我有些摸不着头，什么特别条件？此时的于珊珊脸红得像苹果一样，亲，让一个天使少女为你做一天女仆是什么体验？于珊珊穿着女仆装外出帮我买冰淇淋，爆表的回头率让她感觉这也太羞耻了。可又想到冰淇淋必须20分钟内回到家，她不由得停下狂奔的脚步。左顾右盼了一会后，她仿佛做了某个决定，下一秒一对巨大的白色羽翼猛地窜了出来，只见于珊珊双脚微微用力，顿时整个人直接飞向天空。只是她没注意到的是，这一切都被身后一个主播拍了下来。于珊珊找到公寓的方向后，便一路疾驰而去。此刻毫不知情的我正在房间来回踱步，忽然感觉窗外似乎有什么声响，好像是一只滑翔的大鸭子一样。可当这玩意越靠越近，身影越来越清晰之后，我们两人同时发出一阵尖叫。于珊珊急忙收起翅膀，可我们还是结结实实的撞在了一起。我只感觉一瞬间被埋在了大海深处，虽然无比自由无比宽广，但也充满了黑暗，没有一丝阳光，简直快要让人窒息。不久后，我好不容易止住了鼻血，随即才一把掐住他的脸蛋，说了多少次不要在外面使用能力。突然他递给我一个精致的大礼盒，接着一脸幽怨的说道：“这个是赔礼了，回来路上正好看到新开的玩具店，想着你喜欢就买了一个。”这一顿操作直接把我整懵了，一下子都不知道还要不要发脾气。于珊珊一脸期待，店员告诉我这是店里最受欢迎的手办，我想你应该会喜欢的。听到这话，顿时一股窒息感传来，受欢迎？难道是？我脑海闪过无数个老婆，可下一秒我仿佛坠入了无尽的深渊。一个崭新的会说话的奥特曼出现在我眼前，宇宙超人睁开眼睛，我是沙弗林，谢谢你，泰罗。你每说一个字，我的心就像被刀多扎了一下。我恶狠狠地扭过头，正想质问他是不是故意耍我，却迎面碰上他一脸期待的样子。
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喜欢吗？喜欢吗？也对，我早就该想到，这货根本不懂这些东西。沉吟片刻后，我还是违心的告诉他我很喜欢。于珊珊一副终于放下心来的样子，本来还担心你不喜欢的话该怎么办呢？突然我想起让他帮忙买的东西，可一回头，他竟然一脸委屈的提着一个破洞的袋子，让他下次再买。之后，我将泰罗放在我所有手办面前。此时刚才的大马路上，那个自拍的少女将照片放上社交网络后，却引起了轩然大波。虽然离得远有些模糊不清，但她却好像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嘴里喃喃自语道：“天使。”我的老婆是个天使，而我却是一个恶魔。今天我要借着结婚戒指发布的任务，让她给我生一窝小恶魔。今天的任务是让我带她一起玩游戏。我把游戏机翻了出来，想到小恶魔，我顿时感觉浑身干劲十足。我直接提议道，在任务结束前，谁的获胜次数多，输的一方就要答应对方一个条件，怎么样？于珊珊满脸兴奋，可以啊，感觉很有趣的样子。顿时我流露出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。这家伙上钩了。很快游戏便开始了。这个笨蛋，格斗游戏我以前可是拿过8强的，怎么可能会输给他这种没玩过的菜鸟？妥妥的拿捏了。随着时间慢慢过去，一个嘹亮的 KO 声过后，我直接怀疑人生了，我居然输了，为什么这家伙这么强？完全没道理啊！见我一副痛彻心扉、咬牙切齿的样子，他微微一愣，下一秒又满脸嘲讽地说道：“小趴菜，可恶啊！为了我可爱的小恶魔！”我大吼一声：“再来 Double kill， 再来 Triple kill， 再来！” Quadra kill。许久之后，于珊珊笑得肚子都疼了。你也太拼命了吧！我此刻感觉魂都没了。小恶魔已经也不重要了，关键是我这身为男人的尊严。突然，他凑过来说给我看个东西，接着他指着排名最高那个派泰星的欧晶晶，告诉我这个就是他。我人麻了，这不就是那个当初打下的分数至今无人能破的传奇玩家吗？原来就是你啊！派泰星的欧晶晶，这他妈妥妥的大佬啊！原来他以前很少有出门的机会，而班长也会给他带许多人界好玩的东西，因为每天实在太无聊，所以就只能一直玩游戏。不过他来了人界之后就没怎么玩过了。片刻后，我又找出一款新出的游戏，这个游戏我曾经可是赢过冠军一次的，这把绝对是稳了。于珊珊歪着头看了一会游戏说明后，突然又在手柄上一通乱打的操作，接着便告诉我可以开始了。不出意外的意外，我又输了。这家伙第一次玩就这么厉害，上次打篮球也是一看就学会了，这到底是个什么怪物啊？不久后，就在我们热火朝天的打着游戏对抗时，于珊珊突然告诉我，本来她对恶魔的印象很差，可是最近却有些改变了。看着她这副温婉可人的样子，瞬间把我吓出一身冷汗。这家伙怎么可以这么可爱？我狠狠一巴掌打在自己脸上，让自己冷静下来。突然，戒指提示到任务已经完成，而这家伙的要求竟然是让我给他做一桌满汉全席。我站在厨房心疼我那延迟出世的恶魔崽子。突然手机传来一条推送，一个奇怪的女仆装会飞的东西。我的老婆是个天使，同时也是个大笨蛋，出门买东西使用能力还被人拍了下来。这事情要是严重了，不只是她，恐怕就连我也会被驱逐出人界。不久后，我带着她找到班长，可班长作为检查者，没有办法可以帮我们。而我作为这个笨天使的丈夫，如果受罚，我也要负连带责任。而且这事本身也跟我有关系，因为是我让于珊珊去买东西才造成的。突然，班长又说道，要是能在引起骚动前解决的话，就可以不被处罚。于珊珊一脸尴尬，抱歉啊，把你也卷进来了。我只感觉一阵头疼，不过还是安慰她先把事情解决了。不久后，我看着发这个照片的主播想着办法，没想到我的同学竟然全都认识他，一个最近突然爆红的超人气主播，人美声甜，性格也非常好，而且和男生什么样的话题都能聊得来，还能引起男生内心深处的共鸣，简直就是一个迷人的小妖精。我有些无语，一个主播而已，有什么好看的？像我就从不看主播，我对主播没有兴趣。几个小时后，我刷遍了他所有的视频，唯一的感受就是这也太可爱了吧，怎么会有这么完美的女生啊？我就说吧，只要看一看，我们绝对会变成好兄弟。另一头，班长正在买自动贩卖机买饮料，突然远处一个身影快速飞奔而来，随即竟然狠狠扑在班长怀里。看这一头红发的少女，分明是于珊珊，只见她一脸楚楚可怜的样子。班长，我该怎么办呀？看着这个自己看着她长大的女孩，班长轻轻摸了摸她的小脑袋，别害怕，我会想办法的好吗？此刻某个商场里，一个来自广东的靓仔正在挑选黑丝，而我也刚在外面买完东西准备回家，可就在一个转角处，一个身影急匆匆的跑了出来，不出意外的意外，我们狠狠撞在一起，东西散落一地。可这家伙竟然缓了片刻后，拿起自己的东西拔腿就跑，真是无语，连道歉都不会说的吗？随即我便检查起自己的手办，也不知道我的老婆摔伤没有，可袋子里的东西却瞬间让我开始怀疑人生，里面竟然是一条加长款的巴黎世家黑丝，啥玩意？我老婆呢？这对我的打击不亚于一个晴天霹雳直接轰在我脑门上，一定是刚才撞到的时候被调包的。想到这，我就100米冲刺追了上去，抢我老婆。叔叔能忍，婶婶也不能忍啊！此刻的我并不知道，班长正一脸悠闲地坐在不远处的树上，饶有兴趣地看着这一幕。原来这一切都在班长的计划之中。6小时前，他先是扮成快递员，告诉那个靓仔商场在打折，随即又假装打电话给我，告诉我商场正在举办活动，可以抽奖限定手办。而这个来自广东的靓仔，不知是不是因为家里的门禁是6点多，一看手机5点多便着急的想要狂奔回家。然后就是之前那一幕，一个转角处，我们狠狠地相遇了。
你一定想不到，这个被我抓到的可爱妹子，上一秒还是个超级大帅哥。我叫嘉诚，本来我正带着我刚买的十娘酱准备回家，却不小心撞到从角落里冲出来的人影。最重要的是，这家伙竟然把我的十娘调包了，老婆被抢，简直就是叔叔能忍，奶奶都忍不了。我瞬间化身恶魔，是要追上这个偷心盗贼。很快，随着我一个恶虎扑食，将他狠狠按在了地上。这家伙竟然还一副嬉皮笑脸的样子。大哥，我错了，能不能先放我一马？什么条件我都可以答应你，连我最可爱的十娘都偷，我怎么可能轻易放过他？就在我想着怎么教训他一番时，太阳也慢慢的下山了。这家伙突然绝望的喃喃道：“完蛋了，到极限了。”听到这话，本来我还有些愣神，可下一秒我就被吓得说不出话来。这家伙本来一马平川的胸膛，突然蹦出一对硕大的欧派，手指也变得纤细修长，整个人竟然瞬间变成一个楚楚可怜的妹子。我他妈差点就因惊吓过度而去世了，这简直比国足拿了世界冠军还难以想象。突然，这家伙猛地窜了起来，这时我才看清他身后的尾巴，这家伙竟然也是个恶魔。不过他这张脸我总记得在哪看过。突然我瞪大了双眼，这不就是那个最近的超人气主播尹锡酱吗？瞬间我就情不自禁地换了副嘴脸，请问可以给我个签名吗？可随即我又迅速反应过来，现在不是惊讶的时候啊。他明显也有些意外，好奇地询问我，看到他这样不会奇怪吗？有啥好意外的？你是恶魔没错吧？我撇嘴一笑，俺也一样。听到这他才终于松了口气，原来是同类，真是万幸。下一秒我又反应了过来，这些都不是重点吧？你这家伙是魅魔吗？为什么会突然变成女人？听到这话他明显有些呆住了，可下一秒又难受地咬牙切齿，片刻后才说道：是诅咒，天使的诅咒。原来8年前他和往常一样去找可爱的女孩子们玩耍，结果一个天使女孩突然找到了他，还对他说道：既然你这么喜欢女人，那就自己变成女人好了。等到他再次回过神来的时候，他的身体已经变成女孩子了。要知道当时发现小铃铛不见的时候，对他那幼小的心灵造成了多大的冲击。自那以后，只要一到太阳落山，他就会变成女人。说到这他一下子激动了起来。8年，你知道这8年我是怎么过的吗？因为诅咒不仅不能再和可爱的妹子玩耍，到了晚上还得防范那些臭男人的咸猪手，如此一天又一天的，真的很让人不堪重负啊。这个男人给女主播刷了2套房，现在却得知他竟然是个男的。这个女孩便是最近的超人气主播尹锡酱，因为小时候被天使诅咒，所以每当日落之后，她就会变成女生的模样。听她哭诉完，我才知道，这分明就是她沾花惹草作出来的。谁知这家伙竟然不以为耻，反以为荣，喜欢和可爱的女孩子玩有什么错？只要喜欢，就全都可以是我的女人。我的目标是交100个女朋友。至于爆火的人气主播，我想是因为没人比男人更懂男人了，变成女生还那么有魅力，也是没谁了。聊了许久后，我才弄清楚，他是因为听说了有关诅咒天使的消息才来到人界。可他们这种好事不是每个男人梦寐以求的吗？这算什么诅咒啊？晚上还能随时体验双倍快乐，还有什么女生澡堂更衣室不是随便进吗？还有随时能和女孩子贴贴，有这种好事你竟然还不满足？突然他将手搭在我的肩膀，你懂什么呀？你以为这些事我没想过吗？根本做不到啊，根本就没有可以让我雄起的武器。而且变成女人后，不知为什么那些世俗的欲望全都消失了，就算是一起洗澡都完全没有感觉。不能色色，这世界还有什么意义？最重要的一点是，如果在变成女人的期间失身的话，他可能再也无法变回男人了。哦豁，要不至于解决诅咒的办法，那就是找到一个真心喜欢的人，两情相悦。虽然这个条件一点也不苛刻，毕竟每次照镜子都能被自己可爱到哭，而且他对那些还没自己漂亮的女生根本提不起半点兴趣，所以就只剩一个办法，找到那个给他施加诅咒的天使。好不容易才打听到那个天使出现在附近的情报，而且还听说这个天使手段是相当的残暴。我不禁想起附近我认识的天使，这两家伙怎么看也不像残暴的样子。不过我有些好奇，就算他找了那个天使又能怎么样？这家伙瞬间仿佛找回了恶魔的自信，当然是一点一点的从身心到躯体去折磨他，让他深刻的体会地狱的滋味。听到这话，我再也控制不住心中压抑的情绪。这话当初我也说过，看来我们都受到了不少天使带来的屈辱，直到此刻，我们才有一种老乡见老乡凉眼泪汪汪的感觉，那种备受屈辱却无处诉说无处发泄的情绪，还得过着苟且偷生无能狂怒的生活。我真的太懂了，敢问兄弟如何称呼？叫我嘉诚就好了。好，从今以后我们就是异父异母的亲兄弟了。不过有件事想让你帮忙，不知道当讲不当讲？没问题，有什么我帮得上忙的你尽管说。那个，你的大欧派能给我揉一下吗？我像是那种缠你身子的人吗？更何况大家都是男人，有什么放不开的？这个家伙说自己其实是个男人，所以我觉得揉一下欧派这种事并不过分。思考片刻后，他一脸难为情地答应了，而我则是缓缓地伸出了罪恶之手。不错，此时我的老婆于珊珊正从不远处走来，经过转角处正好看见了这一幕。我像一条哈巴狗一样正对着一个女孩撒娇，于珊珊只感觉一股寒气瞬间冲破天灵盖，随即便是一记飞龙在天狠狠踹在我脸上，只听砰的一声，瞬间我就飞出3.1415米，我像个没抢到鸡蛋的大妈一样躺在地上苦苦哀嚎。而在尹锡的眼里，于珊珊此刻好比盖世英雄一下闯进了他的心里，这种感觉分明就是一见钟情。突然于珊珊上前一把握住他的小手，一脸心疼地询问尹锡有没有受伤什么的。看着面前这个可爱的天使，尹锡只感觉心中1万只小鹿在乱撞，而一旁刚缓过来的我直接怒吼道：你神经病啊！突然飞踢过来，不清楚状况的于珊珊充满正义地回应道：你丫才有病啊，在这阴暗的小巷子对女孩子做什么？你自己看清楚。
那家伙是恶魔，而且还是个男人。听到这话，于珊珊惊讶地扭过头，下一秒脸色就阴沉了下来，随即又扭过头对我吼道：“那么大的欧派，你当我傻吗？”突然，尹熙直接凑上去握住于珊珊的手：“小姐姐，你长得真漂亮，你是我的天使吗？”于珊珊一脸懵逼地扭头问我：“什么情况？他怎么会知道我的身份？”操！我直接上前一把拉开于珊珊：“你丫想对我的女人做什么？对了，那个拍照的家伙就是你吧？”不久后，他才终于搞清楚了一开始的来龙去脉，可他却一脸傲娇地拒绝了，因为这张照片他可是收获了一大批的粉丝，现在删掉不就等于承认了造假行为吗？突然，他脸色一变，浑身僵硬，连尾巴都直勾勾地竖了起来。原来是于珊珊握住了他的尾巴，没想到他对自己的尾巴竟然这么敏感。于珊珊仿佛发现了新大陆，玩得不亦乐乎。我也趁机拍下了他一些羞耻的照片，虽然这种做法很让人不齿，但是对付恶魔就要用更恶魔的办法。尹熙只感觉人界真的太危险了，遍地是恶魔。不久后，我们终于成功拿到他的手机，删掉了于珊珊的照片。我本想留着尹熙的羞耻照以备不时之需，没想到却被于珊珊一把夺过，直接删掉了。随即，于珊珊将手机还给了尹熙，看着面前这个善解人意的天使小姐姐，尹熙终于被触动了，两人互相道歉，事情也终于完美的结束了。最后的最后，尹熙在自己的账号里发布了这样一张照片 ，AKA 性感飞天大白鹅。这个恶魔靓仔自从被一个天使诅咒之后，每到太阳下山就会被成女人。虽然靠女孩子的模样圈粉百万，但他并不快乐，因为变成女人之后，那些世俗的欲望通通都会消失。可不知为何，他却偏偏对我的老婆于珊珊情有独钟。见他握着于珊珊的手，我直接将矿泉水倒在他头上。都是恶魔，谁怕谁？更何况我们可是合法夫妻。不过玩闹归玩闹，于珊珊还是帮他找到了班长，去打听那个诅咒他的天使。去找班长的路上，我语重心长地告诉他，同为恶魔，我必须给你一个忠告，现在逃跑还来得及，前方可是地狱。这家伙根本不信，一个天使能有多坏啊？他还天真的以为帅可以解决一切的女人。将他带到班长所在的地方后，于珊珊笑着和他告别。见他这副模样，不知为何我总感觉心头难受。哎呀，长得帅就是受欢迎呀，一脸乐呵呵的样子，脸都要笑歪了吧？不像某人刚认识我的时候拳打脚踢恨不得杀人灭口的样子。真庆幸我能完好无损的活到现在。虽然不知为何自己会情不自禁说出这些酸里酸气的话，但这家伙还是毫不留情地拆穿了我。你在吃醋吗？啥？你说啥？我会吃你的醋？你怕不是疯了吧？就在我怀疑自己今天是不是吃错药的时候，一个身影砰的一声飞了出来，这人竟然是刚进去的尹熙。只见他捂着被打肿的脸，眼神满是恐惧，踹飞他的人正是我们的天使班长大人。尹熙一脸幽怨，正想表达不满，下一秒再次飞来一脚，若不是他躲得快，这一脚下去怕是得吃上3年肾宝才能好。直到这时，班长才看见还没离去的我们，打完招呼之后，他又看向尹熙，你就是前段时间申请来这里工作的恶魔吧？尹熙瞬间瞪大了眼，什么工作？我可不记得我有申请过。班长拿出一份文件道，这份生活转移申请是你签的字吧？上面写的清清楚楚。他指了指最底端的一小行字，那里赫然写着，本人愿意给该地区管理者无条件服务1年。对了，听说你是为了找人才来这里的吧？很遗憾，那个人并不在这里哦。还有，那个情报其实是我故意散播出去的，就是为了把你骗到这里来。尹熙彻底呆住了，自己千辛万苦，竟然是从地狱来到了一个更可怕的地狱，这女人也太可怕了吧！妈妈，我想回家呀！突然，尹熙窜了起来，拔腿就跑。班长却不慌不忙地用出了天使的能力，单手一甩，瞬间就将他束缚住了。尹熙躺在地上哀嚎：“小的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”给尹熙戴上一个会爆炸的项圈之后，班长直接旁若无人地将他拉进了房里。太可怕了！我跟于珊珊站在原地，久久不能平静。看来以后还是少去招惹他吧。你永远想不到，一个平时乖巧懂事的孩子，背地里能做出多么禽兽的事情来。这几个男生正在女更衣室安装摄像头，为首的正是那个平日里温柔善良的学长。不料这一幕却被迷路的于珊珊撞见了。这黄毛学长本想上前解释一番，无奈那2株队友惊慌之下直接说穿了。于珊珊也终于恍然大悟，最近学校的偷拍事件就是眼前这3人所为。黄毛脸色骤变，赶紧让同伙把门锁了起来，随即同伙一把抓向于珊珊，不料却被于珊珊直接一个过肩摔砸在地上，再转身一个下颚粉碎踢收拾掉另一个人。黄毛大惊失色，这女的是个怪物吧？于珊珊正想上前收拾她，不料黄毛直接掏出一个手机威胁道：“这里也有你的照片哦，要是不想被传播出去的话。”话还没说完，于珊珊直接一脚踹了上去，黄毛微微侧头才堪堪躲过这一脚。于珊珊面色平静道：“那又怎样？”不久后，于珊珊迟到了许久才回到教室，而那偷拍3人组竟然若无其事的在校园里逛着。至于更衣室里后面发生的事情，我也是后来才知道的。我叫嘉诚，是于珊珊的契约老公。此刻的我正在家里做着蛋糕。当我做好照例拍照留念之后，我习惯性的喊于珊珊过来吃蛋糕。片刻后，我才恍然大悟，今天超市促销，我居然忘了去接她放学，吓得我一边打电话一边胡乱的穿上衣服。就在我准备出门的时候，于珊珊竟然自己回来了。这超级大路痴今天竟然没有迷路，不过看她的样子似乎有些不太对劲。直到吃饭的时候，她还是一副若有所思的样子，那表情就好像国足得了世界冠军一样想不通。虽然我假装若无其事的吃着饭，不过心里却感觉好在意她发生了什么事。这家伙今天居然自己回家了，而且连干饭都无精打采的样子，
还有脑袋上的呆毛都萎掉了，这也太不寻常了。我只感觉心里纠结的不行，有什么既能表现的毫不在意，又能知道原因的方法呀？沉吟了许久之后，我才开口说道：“你的脸怎么了？又在哪个地方摔了个狗吃屎吧？”可这家伙竟然完全无动于衷，搞得我尴尬的不行，只能疯狂扒着自己手里的饭。片刻后，我终于忍不住了：“你这混蛋，别无视我呀！让我一个人尴尬很有趣吗？”这时他才终于注意到我，抱歉呀，刚才没听到。下一秒，他立刻就暴露了本性，对我吼道：“你干嘛那么大声？吓我一跳！”平复心情之后，我才没好气的询问道：“说吧，发生什么事了？”可这家伙竟然轻飘飘的来了一句：“与你无瓜。”真是气煞我也。我的老婆和帅气学长在女更衣室发生了故事，回家一副心不在焉的样子，连我跟他说话都一副视若无睹的样子。不过他不说我也猜到了，应该是在更衣室里发生了什么。于珊珊瞬间瞪大了眼，看来我猜的没错。虽然他还是一副欲言又止的样子，但最终我还是了解了事情经过。这家伙因为迷路绕过4栋教学楼，直接撞破了那学长偷拍的作案现场。想起之前我提醒过他别和那学长扯上关系，他才询问我为什么知道那个学长是偷拍狂。废话，我可是恶魔。那家伙满满的恶意早就从皮囊里溢出来了。于珊珊满脸不解，既然你早就知道，那为什么？我直接毫不在意地打断了他，我又不是什么正义使者，为什么要浪费我宝贵的时间做这些无聊的事情？而且这都是人类自己的矛盾罢了，我们根本没有干涉的必要。不过我也猜到了，那学长8成是用于珊珊朋友的照片威胁他了。不过我还是劝他不要再管这件事了，因为他已经在最有利的状况下做出错误的判断，在什么都没做的情况下离开现场，他已经没有任何胜算了。我直接从冰箱里掏出一个冰袋，贴在他受伤的小脸蛋上，最后还是忍不住提醒他，抛弃无聊的正义感和圣母心，好好享受当下吧。于珊珊感觉自己的人生第一次遇到了拳头也无法解决的问题，到底应该怎么办呀？当时更衣室里后来的情况其实是这样的，于珊珊拿着黄毛学长的手机询问这里面的照片，黄毛一脸阴险，这些是你朋友的照片，如果不乖乖听话，我就把照片传播出去，你自己好好想想，如果照片曝光了，你那些朋友一辈子都会被人用异样的眼光看待，也许会遭受打击因此退学，也许会被变态袭击陷入恐惧和绝望，甚至成为一生的阴影，再也无法正常生活。如果变成这样，那全部都是你的错。最后黄毛哄骗他，只要他保守秘密，就不会把照片传播出去。一夜无眠，第二天上课，于珊珊依旧无精打采的样子，直到班长在一旁提醒他，他才着急忙慌地站起来应道。班长若有所思地看着这个平日没心没肺的孩子。下课后，班长询问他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，可这家伙竟然只是说自己有些不舒服而已，说完就急匆匆地跑开了。这一次，他想靠自己的力量解决问题。我的天使女孩，她哭了，哭得梨花带雨，撕心裂肺，疯也似的朝我挥打着拳头。我没有抵挡，任凭她疯狂地发泄着情绪。片刻后，她才缓过神来，惊恐地捂着嘴巴，嘴里喃喃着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原来她本想靠自己的力量去解决那校园偷拍3人组。跟踪他们来到一个更衣室后，她找到了偷拍的设备和钥匙，可没想到这竟然是黄毛设的局。看着黄毛那副令人作呕的嘴脸，悲愤交加的于珊珊直接奔跑着离开了。我在家里望着窗外的倾盆大雨，做好饭等了她足足3个小时，还是没回家，无奈只能带上雨伞出去找她。可我找遍了学校回来的路和周围所有的公共场所，还是没有发现他的身影。打电话班长也说没在他那边，心想他会不会已经回到家的我。刚出电梯就看到他浑身湿透的坐在家门口，见他这么狼狈的样子，我忍不住说了他几句，可他却仿佛情绪失控般把我打倒在地。回过神后又直接冲进自己房间，无力的瘫倒在地上，嘴里喃喃不知道在说些什么。处理完伤口后，我坐在沙发上，直到晚上11点那家伙都没出来吃饭。当我推开门才发现，这家伙竟然直接睡在了地上，而且看样子应该是淋了雨发烧了。将他抱到床上后，我不禁有些愣住了，这情况该不会是要我帮他换掉湿透的衣服吧？说起来，长这么大我还是第一次帮女孩子换衣服。我努力回想自己的老婆，让自己冷静下来。可一番操作之后，我才知道自己是多么幼稚，多么可笑。这他妈谁顶得住啊？这时戒指还看热闹不嫌事大的传来消息，趁热我直接整个亚麻呆住。可一扭头又看见他难受的样子，心一狠，还是直接给他换上了衣服。为他盖上被子后，戒指发来贺电，恭喜荣获称号压枪小能手。给他喂了药之后，他就一直在睡梦中呢喃着对不起。我趴在床边看着这个智商有缺陷的天使，忍不住又伸手刮了一下他的鼻子。可当我准备起身离开的时候，他竟然扯住了我的袖口，我轻轻一甩，竟然没甩掉他的手。只听他突然呢喃道：不要放香菜呀，青椒也不要，多放点辣椒，再加点牛肉，要超大份，谢谢。随即他竟然抓着我的手直接往嘴里送，顿时整栋公寓上空回荡起我那不绝于耳的哀嚎。第二天清晨，于珊珊睁开朦胧的睡眼，这才发现他竟然还拉着我的手，而我已经趴在床边睡着了。他看了看手中的降温贴，还有床边的脸盆和毛巾，以及满脸疲惫睡着的我，这会的他才终于明白昨晚发生了什么。突然我发出一阵声音，吓得他再次躺下攥紧了被子，而我只是伸出手探了一下他的额头，还好退烧了。等我离开后，他才猛地坐起身，这时的他才发现自己的衣服已经被人换过了。只见他捂着自己羞红发热的脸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不要乱想。
作为一个来人间学长的恶魔，嘉诚从来不会去理睬人类的各种矛盾，可这次他终于还是破例了。他的老婆于珊珊被人陷害，委屈的失声痛哭的画面让他久久无法释怀。这天一大早，于珊珊就单刀赴会，只身一人来找这偷拍3人组。其中一人收了于珊珊的随身物品和手机后，黄毛学会才开始假惺惺的说起了条件。他想以不公布于珊珊的视频和他朋友的照片为条件，邀请于珊珊一起合作。那副邪恶的嘴脸简直比蛆还恶心。于珊珊脸色平静道：“我知道了。”这黄毛还以为于珊珊答应了合作，将手搭在了他的肩上。于珊珊却直接抓住他的手腕，狠狠将其甩开，随即又拍了拍自己肩膀，才说道：“我的意思是，不会再和你们浪费口舌了。我只说一遍，乖乖把视频和照片交出来，然后去自首。”闻言，黄毛直接笑了：“你是不是昨天脑子吓坏掉了？给你机会你不要，那就别怪我了。”于珊珊直接摆起架势准备收拾他们。突然，她的老公嘉诚推门走进来，说道：“给我等一下，你们这些混蛋，我劝你们耗子尾汁回头是岸。”说着，嘉诚正想走进来，却一脚踢到门槛，整个人失去平衡，直接和于珊珊撞在一起。这家伙怕不是猴子请来的逗逼吧？片刻后，两人被绑起来丢在了一旁。黄毛看着两人有些无语，总感觉有些脑子不太好使，不过也无所谓了。说着就准备让同伙叫来保安，把他们当偷拍的犯人给举报了。这时嘉诚突然举手说道：“麻烦等一下，我现在想反水，不知道可不可以？”其实是这个女人说答应和我打扑克我才过来的，现在我反悔了，而且我这人很识相，随便给我点好处我立马表演当场示意。一个同伙正想说些什么，却被黄毛制止了，随即一脸笑眯眯的说道：“你在说什么呀？虽然不清楚你的意图，但我们只不过是抓住了正在作案的犯人罢了。”说着，他一把从嘉诚怀里掏出一个手机，这手机赫然正录着音。黄毛脸色阴沉：“你以为我没有发现吗？”说着，他将手机狠狠砸在地上，一脚踩碎。嘉诚顿时冷汗直流，这就被发现了吗？看来没办法了，出动2号机。黄毛再次一把抢过手机，在嘉诚惋惜的目光中一把砸在了地上。可下一秒，嘉诚再次掏出一部手机，黄毛怒气冲天，再次夺过手机，再次一脚踩碎道：“有完没完？你丫怎么这么多手机？”嘉诚眼神满是嘲讽：“算了算了，反正又不是我的。”这时黄毛身后的同伙才反应过来，这手机怎么看着这么眼熟？擦，这是我的手机啊！黄毛瞬间反应过来，一摸裤兜，手机已经不翼而飞。这校园偷拍3人组不知道，眼前这人可是货真价实的恶魔。虽然一直以来安分守己，但这次老婆被欺负，他真的怒了。先是骗这个黄毛学长让他砸了自己的手机后，又不知何时拿到了他身上存储偷拍照片的手机。虽然照片已经被删了，不过这对他来说都是小意思。恶魔嘉诚看着手机照片，不禁发出阵阵感慨。可当黄毛抢过手机，才发现这家伙压根连锁屏都没解开，还因输入太多次被锁定了。黄毛看着屏幕，整个人都呆住了。嘉诚这才满脸嘲讽地说道：“骗你的啦，我怎么可能解得开？不过刚才看学长满脸紧张的样子，难道说里面真的有不可告人的东西？”黄毛只感觉倒吸了一口凉气，一阵后怕，正想冷静下来思考对策时，手机却突然传来一阵提示声。嘉诚微微一笑道：“你不打开看看吗？这是给你准备的小惊喜哦。”黄毛打开手机一看，竟然是一段音频，点开一听，正是那天他们安装设备的聊天对话。这偷拍3人组顿时如遭雷击，愣在原地。黄毛状若癫狂：“这录音你从哪里弄到的？”嘉诚一副煞有介事的样子：“其实我是被学校特地派来调查这个事件的，附近的更衣室里全都有装窃听器，我去回收的时候正好发现了你们对话的录音。”那两同伙满头大汗，害怕的浑身颤抖。嘉诚这时又突然说道：“其实刚才都是开玩笑的啊，笨蛋！而且私自安装窃听器可是不行的哦，那个录音也是我用变声软件做出来的。”可这两货明明记得自己确实说过那些话。嘉诚直接打断了他们：“那是因为我太清楚你们脑子里在想什么了，毕竟要说到反派，我可是专业的，而且你们刚刚说的这些话，应该算是不打自招了吧？刚才的这一切，我可是全都录下来了哦。”听到这话，两人瞬间冲了上来，想要抢夺他身上的手机。不过很遗憾的是，手机并不在嘉诚身上，而是在他的老婆于珊珊那里。扭头一看，于珊珊正用吊绳扯着手机拍下了这一切。黄毛到这一刻终于彻底慌了。嘉诚满脸得意：“你们八成是觉得这家伙是笨蛋，所以放松警惕了吧？再加上这家伙的先天优势，塞下一部手机根本就看不出来，简直就是一个完美的伪装神器。”黄毛这才知道，他们两人根本就是串通好的。嘉诚走上前，拍着黄毛肩膀说道：“还有一个事，现在拍的那个可不是录像，而是现场直播哦。我可是把你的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、伯父伯母、叔父叔母、姑父姑母、舅父舅母、姨父姨母、七大姑八大姨、表哥表姐、表弟表妹、亲戚朋友、街坊邻居、幼儿园同学、小学同学、初中同学、高中同学、大学同学、老师、打工的前辈后辈、学弟学妹以及前女友、现女友、未来女友，全部和你有关系的都拉进来看你的直播了哦。现在直播间应该很热闹吧？”黄毛直接人傻了，撕心裂肺的喊着：“不可能！”这个黄毛在学校女更衣室偷拍，现在不仅被当众拆穿录下证据，甚至还被直播给了他所有的亲戚朋友看。这一切的始作俑者正是一位来人间学习的恶魔嘉诚。黄毛声嘶力竭地喊着不可能，嘉诚却不以为意地说道：“谁知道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呢？不过刚才还顺便给你手机发了个直播间的地址，你自己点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”黄毛瞬间人傻了，竟然真的有一条直播间的链接。见黄毛迟迟不敢点进去查看，嘉诚又上前催促：“犹豫什么呢？快点进去确认一下呀！”就在黄毛颤颤巍巍地伸出手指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敲门声，仿佛一个炸雷轰在黄毛脑海中，吓得他三魂起码丢了7魄。
扭头一看才知道又是嘉诚，这家伙还嘲讽道：“不好意思呀，我看气氛太紧张，开了个玩笑，没吓到你吧？”黄毛彻底被激怒，完全丧失了人性和理智，怒吼着：“我要宰了你！”嘉诚直接窜到于珊珊身后，一边为他松绑，一边说道：“他急了，他急了，接下来交给你了。”随即推了一把于珊珊，喊道：“去吧，皮卡山！”话音刚落，黄毛的同伙已经冲了上来，挥着拳头狠狠朝于珊珊砸去。于珊珊一个哈登后撤步，随即邦邦就是2拳。要知道他可是自幼习武，解决几百个壮汉完全不在话下。突然黄毛也冲上来一个横扫，嘉诚在一旁加油撸着响。黄毛眼见打不过，竟然不知道从哪拿来一根水管，却被于珊珊一记断子绝孙脚，终结了下半生的天伦之乐。于珊珊早已对这家伙恨之入骨，可就在他攥紧拳头准备来个致命一击时，班长突然一个飞龙在天窜了出来，黄毛就此退出了历史大舞台。完事后，于珊珊询问嘉诚：“你刚才说的直播什么的是真的吗？”嘉诚捂嘴一笑：“当然是骗人的了，我怎么可能做得到这种事？”于珊珊顿时呆住了，这也太厉害了吧，只靠一个谎言就能击溃人心。于珊珊看着他沉吟了片刻才说道：“这次的事情。”谢字还没说出口，嘉诚就指着他的额头教训道：“这次的事情要不是因为你，哪里会这么麻烦？就你这个单核处理器的脑子，再给你10级你都解决不了。要不是怕戒指又突然下什么奇怪的命令，我才不会来帮你。你说你有什么用？一点破事都处理不好，还被耍得团团转。不仅见识短，反应迟钝，还喜欢自己逞强，生活常识和家务样样不会，吃的比谁都多，还平胸。”于珊珊终于憋不住了：“这和平胸没有关系吧？”嘉诚双手抱胸：“怎么说你没2句又开始发脾气了？你到底有没有好好在反省？”于珊珊微微点头：“反省了。”随即又低着头满脸歉意道：“对不起。”嘉诚直接扭过头：“道歉有什么用？大不了让你打一下嘛。”于珊珊那小脾气又再次提了上来，随即闭着眼等待着嘉诚爱的教育。嘉诚轻轻给了他一个脑瓜崩，随即才说道：“真是笨蛋，看给你吓的。”看着这个笨蛋老婆，嘉诚又心软了，蹲下身子语重心长地告诉他：“下次再遇到这种事情，一定要乖乖跟我说，知道吗？”于珊珊捂着不太聪明的小脑袋瓜，轻轻地点了点头。我叫嘉诚，是一个来人间学习2次元文化的恶魔。现在的我心情很烦躁。这个妹子叫于珊珊，是我的同居契约老婆。见我一副唉声叹气的样子，于珊珊凑过来问道：“你怎么了？”听到这话，我微微一笑：“来了来了。”随即我装出一副难受的样子，告诉她有个店铺在搞活动，送限定挂件，我超级无敌想要，但是参与活动的条件必须是2个人，但我又没有别的朋友。片刻后，于珊珊终于说出了我期待已久的话：“那个，不介意的话，我陪你去吧。谁让老娘是个乐于助人的天使呢？”不久后，我们来到活动地点排着队，不过于珊珊总感觉哪里不对劲，好像来参加活动的都是情侣啊。排了许久之后，终于要轮到我们了。我提醒了一下于珊珊之后，一把将她搂在我的怀里。这家伙似乎有些惊讶，随即又转为了愤怒，扭过头又懵又气地质问我：“你干什么呀？”我厚着脸皮解释道：“当然是做样子，毕竟这可是情侣才能参加的活动。你看那里不都写着吗？情侣限定4个大字赫然在目。”于珊珊一下慌了：“什么情况？完全没听你说过呀！”此刻的我只能装傻充愣：“啊，没说过吗？”于珊珊正想怒斥，却被我一把捂住嘴巴：“别喊，这里的店长可是超级严格呢。”果然，一对兄妹被踢了出来，下一秒又一对好基友被抓到。店长浑身肌肉，没有人可以在我这里白嫖。很快，随着上一对情侣拿到挂件之后，便轮到了我们。此刻站在这店长面前，才感觉他的压迫感有多强烈。只听店长浑厚的声音说道：“情侣。”我面色平静，毫不畏惧的回应：“如假包换，而且我们超级恩爱哦。”说着，我一把将于珊珊抱在怀里。于珊珊小脸憋得通红，努力克制着自己。这时店长突然凑上前盯着于珊珊，于珊珊顿时冷汗直流，哆哆嗦嗦，下一秒竟然狠狠地抱紧了我。没错了，我们超恩爱的。虽然有些惊讶他会这么做，不过这样一来，我们简直毫无破绽。可接下来店长的话却让我们当场愣住，他竟然要我们当场亲一下。我扭头看向于珊珊，于珊珊脸色羞红的小声问道：“等下，你来真的呀？”我此刻眼里只有挂件，根本管不了别的，心一狠，直接搂住她的小腰，本想直接亲上去，却被她捂住了嘴。我缓缓拨开她的手，而于珊珊此刻已经紧张得快失去意识。突然，她一把抓住我的手腕，随着她轻轻一用力，我瞬间仿佛变成了一道风，还是熟悉的味道，熟悉的配方。于珊珊招牌过肩摔，场面一度非常尴尬。可店长沉吟了片刻后，竟然伸出手递给我们一对挂件。于珊珊有些惊讶地扭头看向他，这家伙竟然满脸姨母笑地说道：“磕到了。”回去路上，虽然头还是很痛，可依然阻挡不了我美好的心情。我将其中一个挂件递给了于珊珊，毕竟这是2个人一起拿到的。可这家伙竟然厚颜无耻地想换另一个，真是过分。现在的情人节都送口红、送包包、送温热的牛奶，可在以前，情人节最好的礼物是情人节巧克力。每当临近节日，商家都会以各种噱头疯狂推出天价巧克力。嘉诚买了某某酱的同款巧克力，在家等着情人节这天的降临。可到了这一天，天空却下起了倾盆大雨，似乎在控诉最近承诺太多，嘉诚成功被堵在了路上。而此刻于珊珊在家里签收了一个快递，嘉诚看着手机上的签收消息，这才想起于珊珊这个笨蛋在家里喜欢拆快递是所有女生的通病。嘉诚已经预见了巧克力被吃完的画面，
不久后，他终于赶到家中，于珊珊含糊不清地说着欢迎回来，嘴里还叼着那个心形巧克力，望着他腿上的礼盒。嘉诚感觉人妈的心也碎了。只见他一个蛤蟆飞天，直接扑向于珊珊，却被于珊珊眼疾手快地抓住了手腕。嘉诚望着他，声嘶力竭地喊道：“可恶，我饶不了你！”于珊珊却满脸疑惑：“你这家伙干什么呀？”嘉诚却直接一把咬住于珊珊嘴里的巧克力，于珊珊瞬间脸上布满了红晕。嘉诚还在满脸癫狂地喊着：“给我吐出来！”突然，嘉诚挣脱了于珊珊的束缚，反手抓住了于珊珊的手腕。于珊珊还是第一次知道，这家伙原来力气这么大。可随着嘉诚咬住的巧克力越来越多，脸越来越近，于珊珊再也忍不住了，狠狠一脚直接将嘉诚踹了个底朝天。片刻后，于珊珊才缓了过来，一边擦着嘴一边质问他：“你在搞什么呀？脑子坏掉了吗？”而嘉诚此刻已经心如死灰，嘴里喃喃着巧克力，我的巧克力，太过分了。于珊珊这才反应过来，你的快递我放在门口的柜子上呀，我又没动它。嘉诚拿到快递才询问道：“那你吃的是什么？为毛跟我的一毛一样？”原来那是班长送给他的，说是活动卖不完的滞销品。他指着堆满整面墙的箱子，这里还有很多，你要吃吗？嘉诚瞬间人傻了，手中的快递也掉在了地上，自己视若珍宝的东西，在别人手里竟然是随处可见的寻常货色。于珊珊看着咸鱼一样的嘉诚，着实有些想不通。沉吟片刻后，他将手里的巧克力递给他，这是他自己亲手做的巧克力。嘉诚看着手里仿佛冒着黑气的巧克力，实在有些怀疑这东西是不是真的能吃。不过既然是于珊珊送的，就凑合着试试吧。意外的是，这巧克力味道竟然相当不错，有种灵魂从身体里飞出来的感觉。片刻后，不出意外的嘉诚瘫软在地，慢慢失去了意识。